把它身子前身窝在里头，它光窝的转身不方便。小鸟。你看，这小，弄得就掉下来。哦，够呛。 站不住，你知道吗？那里头是一斜坡，啊，它站不住。能看见脚环了吧？倍儿绿。你喊不吧？哎，这就悬。飞出去了吗？又要掉下来，又要掉下来。又要掉下来。啊，两个还在飞，还在飞。飞了，飞了，飞了。半它飞，半飞，陪着它，漂亮。哎呀，飞不动了，飞不动了。哎呦喂，真棒嘿！24小时以后飞起来了啊！好耶！哎。不错了，这就不错了，他妈可以飞了。我靠！生命感多好啊！飞他妈要带走，带走干啥呀？